天好像要下一整天的雨。Hello， 今天又是新的一期 vlog 啦。今天是星期一，现在已经是中午12点半了。我到现在都没有去遛我家狗，因为外面下大雨了，感觉外边地特别湿，然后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去遛狗。我在想是不是要给它去买一个雨衣之类的。胖胖，它这么长的毛，出去走一走，肚子下边就全都湿了，然后就要给它吹好久才能干。小胖子，你长那么多毛干什么？然后我给他约了今天下午3点半打针。别急嘛，外面下雨了，小胖胖。来的。Hello， 我现在带我家狗狗出门打针了，它终于可以出门了，它应该贼开心。我们在医院啦，它刚刚在外面走了一会儿，外面还在下雨。我现在要带它去托管啦，让它去玩一下。外面这里雨太大了，没有办法带它遛狗，所以我让它去那个室内的地方玩耍一下。我们来 Costco 了，我们买了这么大一盒麦丽素。我们刚把我们家狗宝贝接回来了。嗨，把它放回家，然后我们就去吃晚饭了。现在跟他朋友来一个抽水烟的地方，我们准备进去了，他朋友都到了。来连长。你又在家干坏事了！你躲在椅子下面有什么用？你这个脏宝宝！喂哇哟，小胖胖，胖胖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胖胖，来，过来。你这什么姿势？前面我在那个 Petco 给我家狗买了个，因为这2天好像都要下雨嘛，然后我买了个雨衣，结果买小了，太低估我家狗的身材了。这件衣服只有这个号了，可能最近下雨天大家都在买雨衣，所以我明天还得拿着这个去换。在 Costco 买了一盒这么大的麦丽素，我准备拆开尝一尝。好的麦丽素。好怀念的味道，一模一样。嗨，我刚敷了个面膜，感觉今天皮肤特别差，这里长了个痘痘，这里长了个痘痘，这里也长了个痘痘。我家狗的牙刷之前吃完了，今天给它新买的。就那个刷牙去。Hello， 早上好，今天是星期2，现在早上10点10分，我今天9点半就起了，难得起那么早，纪念一下自己起那么早。马上都要去学校，跟 office 问一下
我的课的事情。今天又是个阴天，下午好像还要下雨。我前面去学校问好事情了，然后我现在要去 Petco 跟我家狗换一下我昨天给它买的雨衣。这件雨衣实在是太小了，我去看看他们今天有没有进新的货，如果有的话就换一个大的，如果没有的话，可能就需要把它退了。我超喜欢吃的就是这个馄饨，里面是纯肉和虾，美味的馄饨。我又在里面加了花椒油，然后又在看昨天没看完的 Running Man， 给你们看一下什么是猪的生活。嗨，我现在刚出门，我需要去一下 PetSmart， 我准备去给我家狗赶紧去买个雨衣，怕晚上遛狗的时候雨又下大了就不好了，就又没法遛狗。对，所以我现在去看一下，然后我就回家准备吃饭啦。我男朋友去买了外卖，我们回家吃。现在外面雨其实没有下得很大，现在只是毛毛雨，但是我很怕晚上会下大了。太好了，还有，就是这个雨衣，特别丑。我最后买了个粉色的，蓝色的没有我要的 size， 只有粉色的有 XL 的。我家狗穿 L 的好像太小了，得要 XL。只有粉色的了，委屈他这个小男孩了。哇，他们 PetSmart 出了好多新的零食哎。有这个像冰淇淋一样的，哇，感觉好好，竟然还有羊奶，我惊呆了！我要给我家狗买一罐。还有好多生的零食，本来只是来买一个雨衣的，结果看到这么多好东西，他们也有这个生骨头了，以前只有 Petco 有的，我家狗特别喜欢吃这个。然后这里也有一个生的肉之类的东西，还有3个这个小的，还有一个羊奶，好像是加在饭里的，感觉很酷，回家给我家狗试试。哈哈，买了好多好东西。你知道这些都是你的东西是不是？你已经在舔骨头啦，你想吃是不是？我们晚上再吃好不好？我刚才给他买了一个这种小香肠的，里面是给你个香肠吃，太溜了。今天的晚饭外卖的韩国排骨汤，外面下雨，好冷的。就在家吃啦，吃呀吃外卖，这里有个小胖子。突然想起来，我要来理一下我的这个眼影盘的抽屉，有点放的扑出来了，我的妈呀！前一阵子买太多眼影了，然后都放不下了，这里本来理得很干净的。我竟然有这么多眼影，感觉可以给你们拍一个眼影盘合集了，我的妈呀！好了，我大概理了一下，然后我把这个长的眼影盘分到2个，里面这些是我平时不怎么用的，然后外面这些是我想多用用，然后或者就是我平时会用的，这个我买到现在还没用过，这个我也想经常用。然后这里是几个小眼影盘，我经常会用的。然后这里是也是最近买的我想用的。然后这也是2个我很常用的眼影盘，特别是这个。这里还有2个，一个是 contour 盘 Too Faced，
还有一个 Tarte 这个腮红盘，其实这个腮红盘我还挺喜欢的，有时候会带出去旅游，它里边真的有那么多个腮红的颜色，感觉很好用，但是我最近都没怎么在用。这个胖子穿着我给他买的雨披，完全就遮不住他。Hello， 看这是谁？一只穿着粉色雨衣的胖胖，它全都湿了。我刚从冰箱里拿出来的今天买的这个生骨头，我要给这个胖子吃。你喜欢的生骨头是不是？你喜欢的。大家早上好，今天午饭又是吃早茶，哈哈哈。我想大家都知道，就是当年许一成。Hello， 你们好呀！现在已经快下午2点了，然后我打算把我家狗送去寄养，让它去玩1个下午，玩大概4个小时吧。我晚上6点去接它。我今天早上醒来之后，膝盖特别疼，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感觉都没法走路了。所以我没有办法遛它，然后晚上又要下大雨，我想算了，直接把它送去寄养吧。刚到家，我本来刚还想去个超市的，但是我的膝盖实在太疼了。我在网上查了，说是要么可能是前几天跑步跑的，要不就可能是太累了。但是我疼的这个地方很奇怪，是在这里，就是这个是膝盖吗？是在这里上边这里，然后我约了下午4点去补睫毛，看我的睫毛现在是这样的，已经乱七八糟的。我打算剪一会儿视频，然后看会儿电视。我等一下就要去接睫毛啦。我补完睫毛啦，补得好快，才40分钟就好了，呵呵，感觉又像新的一样了。没想到他弄得这么快，我打算去买个猫猫喝，然后我要去找我朋友，把我的这个给他，这样我晚上就不用上课了。我得在外边磨蹭到大概6点，然后我就要去接我家狗，所以我也不急着回家，先去买喝的去啦。猫猫，我肚子好饿，我先喝一口，我在这等我朋友来拿我的艾克内克。我刚把我的东西，我签到的东西给我朋友啦。现在是5点40，我刚好去个超市，我想去买个面包之类的，然后去接我家胖胖，也刚好就6点。好嗨好嗨，终于喝到欧摸了，很久都没有来买过了，因为之前有一次在这里排了，感觉快45分钟，1个小时，简直太崩溃了。然后今天我想刚好没事干，然后我就来排队了。好爽，心情很好。今天干的事情使自己心情很好，虽然今天好像也没干啥事。
吃骨头吗？小胖胖，哎呦，你打嗝。我来吃梅州东坡了，好久没来这家店了。哇 ，sexy 松鼠鱼，蒜蓉粉丝蒸扇贝，好喜欢吃这个。烤鸭终于来了，等了好久。好好吃哦！好车里就有多吃。下雨，下雨了，下雨了！天哪，今天竟然外面还在下雨，这都多少天了呀 ？Hello， 早上好呀！今天是星期四。然而外面还在下雨，我准备等一下送他去 daycare 吧。外面雨真的下得太大了，他一出去身上又要全湿掉。现在他也开心一点，可以一直玩。你想出去是不是啊？外面在下雨。今天午饭又是吃饺子。一杯 ，Hello， 我现在正在送我家狗去玩儿。我送完它之后，我要去个超市，我要给我的膝盖买一个止痛药。虽然比昨天已经好很多了，但是还是有点痛，所以我想去买一个药。也不是止痛药吧，就是一个药。我本来家里有的，但是我发现那个竟然过期了。嘿嘿。我就是膝盖疼，我用的就是这个药。以前有一次，就是我的脚踝突然有一天，可能因为走路走多了，然后突然肿了，可能又累了，然后我脚踝就特别疼，就是那种内伤。然后我那时候去 CVS 问人家说可以用这个，是可以止疼的。我涂了之后，第二天整个就消下去了，然后也不怎么疼了。反正在国外的你们，如果你的关节突然就毕竟年纪也大了嘛，关节里边那种觉得疼的话，就可以用一下这个试试看，可以帮你止疼的，我觉得还挺有用的。我准备煮一个绿豆汤喝。看着我嘴上长了2个溃疡，感觉需要降火。我喜欢喝那种就是绿豆没有煮烂的，我只喜欢喝绿豆煮出来的汤嘛，所以我就只熬几分钟就好了。抓3把绿豆，然后把它们稍微洗一下，然后倒掉。然后煮到它滚了之后，加一点冰糖就可以了。我正在剪视频，给你们看一个我最近很喜欢吃的零食，就是这个，我昨天在 Whole Foods 买的一个，它是黑巧克力，但是它其实没那么苦，它里面是 pretzel 的，然后是有一点咸的那种味道，我感觉特别好吃。我之前买了一包小的，然后我那个很快就吃完了。它里面就是这样的。看我的绿豆汤好了，豆子大概煮成这样就可以啦，这样就煮好了。然后现在把它盖上，然后让它凉一下。胖不胖？胖的最爱。给你吃肉肉。你都不用说话，它自己会疯狂拍打。一杯。我要拿个沙琪玛，我饿晕了。我们出门吃饭了。
准备去吃个干锅。疲惫的一天。我前面下午一直都在剪视频，剪得我眼珠子要掉出来了。我们来吃干锅啦！我们点的是鸡翅和肥肠锅。好饿。不应该说他有鸡好用，应该说鸡耳朵比他有用。哈哈哈哈！哎呀，救命！我起不来了，吃的好饱。嗨，我们出门看电影喽！我们今天要看《Glass》，就是那个电影《Split》的续集。但我并没有看过《Split》，它是有几个人格？24个人格吗？应该挺惊悚的。我带了个毯子来看电影，哈，好开心，看电影。电影院里奇怪的人，大家看，来奇怪的人去挤黄油，你少挤点，挤这么多。I might be able to help with that. I died 11 times. 看完电影到家啦，这个电影看了好久，现在都1点了。电影是10点15分的，这个电影是有点惊悚，对，然后我感觉还可以吧，拍的角度我感觉比较惊悚吧，前面看着有一点点心累。就是它情节发展的比较慢，然后到后面突然情节就发展，就是快结束了，它情节发展的就非常非常快，就感觉后面都来不及懂什么意思，前面就慢吞吞的，然后看的也有点迷迷糊糊的。反正我们也是买了 A-list， 所以不看白不看，就没事去看个电影。我刚洗完头，然后我准备用一个这个面膜。这是我朋友上次圣诞节的时候送给我的，从来没听说过这个面膜，可能是我太无知了。它好像是分成2步的，第一步是要先贴眼袋还有这个法令纹，然后第2步再贴上面膜。哦，它里面是有4个这个贴纸，这怎么贴啊？哦。它好像要先在脸上涂一点化妆水，我也看不懂这个日文，但是你看它这个在脸上拍水，对吧？应该是要再往脸上拍水的意思吧。我的朋友，如果你看见了这个视频里的我正在这么干，请你告诉我，我做的对不对？对哦，可以贴住了，这样就能贴住了。这面膜好复杂哦，是这样吗？这样贴好之后，再把面膜敷上。我做对了吧？然后敷15到20分钟，让我们等会见。A few moments later. 15分钟到了。看看，感觉这个面膜里面的精华特别充足，敷着的时候脸上稍微有一点点刺痛，听说刺痛是说明这个面膜在起作用。Hello， 下午好，现在已经2点多了。我刚准备吃午饭，泡面，把那天吃的烤鸭放在泡面里。烤鸭泡面吃过吗？喝啥？你又来了，松鼠鱼那天吃剩的，哈哈。我终于把这个羊奶解冻了，
现在准备给我家狗喝一点。这也差不多了，先让它尝一尝。胖胖 ，T-Max， 它喝了，好喝啊！它在喝。好喝吗？你还要？那个包装上写着羊奶，好像对狗狗的免疫系统反正好像对狗狗的免疫系统好的。没有了，明天再喝好不好？我来开2个快递，刚刚一个是丝芙兰的。还有一个是我家狗的雨衣，哈哈！哇，感觉买太大了。胖胖，你的雨衣可以穿哎，它怎么样？一个这个 pharmacy 的这个精华，他说是可以让你的皮肤变得不那么凹坑坑的。最近在试各种可以去闭口的东西，就是这瓶，然后我买了一个 Air Cosmetics 的定妆粉，就是这样一个散粉。然后它里面有个里面有个小刷子。Hello， 我刚刚一直在剪视频，因为我现在打算去换个衣服，然后去吃晚饭了。我可能稍微化个妆吧，感觉好久没化妆了。我们终于排到吃饭了，现在已经8点40了，我的妈呀！我们本来去了另一家烤肉店，但是那家要排2个小时，然后我们只能来了这家我们之前订上来的 Honey Pig， 但是我们也排了感觉有半个多小时，真的。今天星期5，好多人。拿一片 rice paper。吃完饭到家了，吃得好饱，然后我再喝昨天煮的绿豆汤。我终于把我的第一个 weekly vlog 剪好了，然后现在在传。然后再看这个新的歌手，他们要被淘汰了，剧透！孤独的演奏家是不是？OK。Hello， 现在已经下午
午4点啦。我今天 vlog 开始的比较晚，因为前面起来人不是很舒服，然后反正感觉快来姨妈了，整个人的状态都不是很好。然后我现在打算化个妆，我这里前几天被我咬了个溃疡，好疼呀！现在天都已经快黑了，我打算化个妆，然后晚上要跟朋友出去吃个饭。我刚看完那个阿尔汉布拉宫嘛，它刚更新的第15集，我的天呐，看的心好累。这是那个 Hourglass 的那个粉条，我以前有一阵子非常喜欢用这个，后来不知道为啥不用，前2天拿出来用，然后我觉得它还是一如既往的好用。然后啊，这2天加州的雨终于停了。加州，突然下一天雨挺好的，但你连着快下了1个星期了，就感觉啊，别再下雨了，还是晴天好。我刚刚把家里的灯打开了，因为天实在太黑了。然后我现在想试一下我昨天新买的这个 It Cosmetics 的这个 Bye Bye Pore 他们的定妆散粉，这里2块不是一直有闭口的问题吗？然后我想找一个就是不是会很显闭口的散粉，好像还可以哦，感觉还蛮有一种磨皮的效果，但还是看得见闭口，唉。治标不治本。巨型盘。好，我们吃完酸菜鱼了，现在去吃个甜品。我们在吃分分曲。每次回家都要跟这只狗对叫一下。我们回来了，你在阳台上吹风吗？胖胖，胖胖。抱抱你。Hello， 我刚到家啦。前面在甜品店一边吃绵绵冰，一边跟朋友聊了好久的天。现在已经快11点了，然后我刚回家就发现自己来大姨妈了，怪不得我今天一整天心情都不是很好。奖励你一个大饼。哎呦。Sometimes I do just like my son. 这个胖子在我身上躺了一晚上了，是不是啊？你一直躺在我身上看，然后我一直躺在沙发上看电视。回到家之后连衣服都没换。我看了一晚上这个 Netflix 的那个原创剧，好像最近新上的，叫那个什么 Sex Education， 看着挺黄的，但我感觉还挺好看的。它。我们喝点牛奶再睡觉好不好？不对，这是羊奶。好吧。出去玩了。你要不要出去玩？甜品。Hello， 早上好。现在已经又快1点了，下午要跟我朋友去逛个街，因为有几个东西要买。现在吃午饭啦，今天吃的是韩国豆腐汤。我吃一会儿就打算去化个妆，然后就要去逛街去了。给你们看一只在看风景的胖胖。我一看你，你就进来了。嗨，我刚化好妆，然后我衣服也换好了。
我准备出门啦，然后我应该就不带相机了，因为拿着逛街实在是太不方便了。我有什么东西呢？我就用手机给你们录。OK， 拜拜，我要去买东西了。我们现在在 KTV。刚刚下午去逛好街，然后前面刚吃好饭，现在在 KTV， 现在已经9点多了。儿啊，我是你亲爸爸。Hello， 我到家啦，前面刚唱完歌，然后喝了点酒，喝的我有点晕。我要给你们做个购物分享。首先，我先说我丝芙兰买的东西好啦，我就是买了一个这个钢铁侠面膜，雅诗兰黛的这个，我之前都没有用过他们这个面膜，因为我觉得太贵了，但是还是忍不住想要试一下。然后我还买了一个 Pat McGrath 这个一个口红。长这样，它的颜色是529。我在丝芙兰买的最后一个东西呢，就是这个雅诗兰黛他们的 Double Wear， 我买的颜色是0N1。然后给你们看我在高岛屋买的几个东西。其实我是为了去买卫生巾，因为不买到20刀不能刷卡嘛，然后我就买了20几刀的东西。首先我就买了2个这个卸妆棉，我觉得这个卸妆棉真的超好用，推荐给你们。我就买了2盒这个，然后还买了2盒这个婴儿面膜，日本的这个，反正2个都是补水的。我之前用过粉色的这个。那这一周的 vlog 就到这里结束啦。如果你还没有订阅我的频道的话，就记得点订阅。然后如果你喜欢这支视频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一个赞。那我们下周再见吧，拜拜。Hello， 现在半夜2点49，我竟然在吃泡面。